各位点师，各位浅显大德，晚安。今晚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请将麦克风暂时关闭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认实相无人法，萨挪灭却阿比耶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惑空空无大千。无罪乎？无损益，一灭性中莫问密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昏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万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万事大，莫把捉。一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。在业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说得。六波神用空不空？一颗圆光色灰色。净无根得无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增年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夹骨刚人不顾。穷事时口称贫，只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。利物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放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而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将相奔波失却微，天龙谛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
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不定时。自从顿了了无声，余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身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绝极了不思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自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梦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亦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踊跃千霄何所为？佛性借诸金地印，雾入云霞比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旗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于是如来真实相。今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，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陀火。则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觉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昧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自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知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存出醒伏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无醒觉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已若虚空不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则不得，不可得中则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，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逆行顺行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，第一迦叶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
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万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此现，心法双妄性极真，皆末法。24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三潭林无杂树，玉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整人我，修行恐落断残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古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草书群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符合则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等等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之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愚痴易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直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虚还数在。昔逢王善不能参，便欲依王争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果中生敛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缩，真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幻众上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幻银沙，玻璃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浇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奇。世事供养感持饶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遂生为足矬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尽所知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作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真容
慢进图，且见螳螂能拒策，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为了无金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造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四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五方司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祥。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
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是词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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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学经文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点师，各位前贤大德，晚安。谢谢凯。